星星很美，因为有一朵看不见的花。我说了声可不是，就静静地注视着月光下沙漠的褶皱。沙漠很美，他又说，没错，我一向喜欢沙漠。我们坐在一个沙丘上，什么也看不见，什么也听不见，然而有什么东西在寂静中发出光芒。沙漠这么美，小王子说，是因为有个地方藏着一口井。我非常吃惊，突然间明白了沙漠发光的奥秘。我小时候住在一座老宅里，传说宅子里埋着宝藏，当然从来没人发现过这宝藏，或许根本没人寻找过它，但是它使整座宅子变得令人着迷。因为它是我放在花罩中的，因为它是我用屏风保护起来的。我给盖过罩子的是它，我给遮过风帐的是它。当你静静地看着一切，一切都变得美好了起来。I heard the echo.